Hello， 大家好，我是张鑫。说到上一部我完整看完还觉得非常好看的军旅题材电视剧，那就是由王宝强主演的《士兵突击》。然后这样一部优秀的国产剧，就是16年前2006年上映的。这么多年过去之后，国产军旅题材到底怎么样了呢？所以没错，今天老鑫给大家带的就是国产军旅疯癫之作，装逼加强豪爽碰瓷版《士兵突击》，又名《特战荣耀》。要说啊，看剧这件事儿，老鑫呢很有经验。就像你在野外上厕所，老乡呢给你指路，说那个厕所很豪华，离多远一瞅，上面是用白石灰手写的男女，你就大概知道里面什么情况了。所以当我打开这部剧，看到开头这2.5万的高精尖军用装备特效，当大家偷袭的时候，就是这样的。我现在就明白这部剧水平呢不高到哪里去。所以说今天呢，我们的男主们作为特种部队成员，对边境毒枭老吴解决一个线人，结果呢代表真行后，班长就问你们准备好了吗？男主 B 哥呢在毒贩脚下，他说9号就位，9号就位。真的，这些毒贩或许啊听不懂中文，不知道准备好了是什么意思，但是不代表他们听不到声音吧。还有啊，这位大哥，你确定啊你的体位真的准备好了吗？你穿的是迷彩服不是隐身衣啊，也都会啊在巡逻的就是装的样子，他们但凡真巡逻抬头看你一眼，那整个行动不就失败了吗？反正这些人呢就被突突了，顺利啊就做了人质。这时候大佬赶来了，他敏锐的判断有狙击手，然后呢昂首挺胸站在这，一等到别人突突他才想起来要躲。真的大哥，你身体刚躲射吗？脑子和视野不同步啊，你怕不是平时开车看到前面快撞响了就光追在那小心小心前面有障碍物，然后脚踩油门往上撞啊。总之啊，毒贩大佬的手下就去找狙击手，他呢通过个弹孔判断到狙击手的位置。于是我靠，看到子弹打过来然后还能迅速闪躲，那是个笑话。当代军旅剧，你这才能放在抗日神剧里，那能当个当家呀。反正男主们呢就被包围了，有点一不小心打中了煤气罐，导致煤气也漏了。B 哥一看急中生智，拿起枪开始对墙射击，把枪打破然后逃了出来。我靠，煤气罐看都疑惑，他到底是怕我呢还是不怕我呢？这种毒枭呢被打死无数小弟后，他突然反应过来了，嘿嘿，我有大炮呢，然后一炮把男主们都干趴下了。小弟看了表示大哥么么哒，下辈子早点想当你大炮呀。如剧情突然呢陷入了回忆，到目前为止的军结构可以说啊跟视频突击是一样的，都是参与任务失败陷入回忆。总之啊，后面剧情就更鬼扯了，军来到男主 B 哥与好哥们刚入伍的时候，结果啊跑步拉脸，这门都跑不动，班长开始批评大家，男主 B 哥不乐意了，他说真烦真烦，什么什么烦什么？人头乱，跑得烦。太牛了！所以啊，有没有可能，跟家人说的是我将来要成为兵王，结果因为有口音，被家人误以为是兵王，所以出来当兵了？大家把合理打在公屏上。而且我呢，真的怀疑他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当兵，这种表现呢，让我感觉他或许啊，真的以为来这里是来装逼的。比如跑步的时候，他是以班长的管理方式，这个班长呢，估计平时也是明言都反黑昆明主力，脑子有点不太灵活。他说：“你行你上啊，有人主动让位，让刚入伍一天的 B 哥帮他管理士兵。”真的，物理班长拿到剧本的时候，瞥了眼内容，发现几个关键词：新兵蛋子打磨打磨，梳理微信。接了，结果呢来了才发现是他被打磨给男主树立微信。不仅如此，训练跑步的时候都跑完了， B 哥还要跑，他说班长能不能多跑几圈？想多跑可以啊，去跟连长请示。我想多跑还用请示连长吗？只有这样，他从白天跑到晚上也没来阻止他。真的就不说部队了，就在学校你上体育课，你说我要跑步还跟班主任汇报吗？然后旷课在操场跑了一整天，班主任知道你拿拖鞋给你打到死，那不得没有自己的训练计划吗？你说你要跑步你就跑一天，所有人呢都在看你装逼，这合理吗？不仅如此，他跑步的时候连内心都在装逼。大家感受一下。很多人问我为什么跑得这么快，出于礼貌我告诉他们我只是喜欢听风的声音。
是吧，哎，真的无语。后面呢，我说男主见面也发生误会，第一个呢不会叠豆腐块，又把巨人当猛拆了，又当叠被子的辅助工具，有两杯饭呢给人扛回去，两人守到门口，恰好遇到了女主，两人就在议论人家，恰好被领导听到了，于是领导惩罚他们，把自己讨论女主的话再去食堂门口大声说了200遍，让女主过来听到，开始发生误会。真的，你这是惩罚谁呢？就跟我说老刘长痔疮真惨，就被惩罚在家门口喊200遍，老刘长痔疮了真惨，左邻右舍看谁笑话呀，那老刘不就拉着腿出来用他的护军镜喷我呀。当然就这还不是最离谱的，后面部队有一个新人拉脸，就差三个人一组，随机丢在野外自己找回来就行，结果三个人呢就摸上一辆车，意外混进了军事演习队伍。到了之后呢，布瑞甲开始吹我们有什么优良传统，我们曾经多强大，我们这次啊就是行动计划是叉叉叉叉。真的别吹了，男主们但凡是个间谍都不说什么想打败别人走逼了，我来了，我上来了，我混入了，我坐着，我听到了，我全知道了，有什么难的吗？还在那吹什么吹？最离谱的是逼哥灵机一动就加入这个军事演习队伍，真的就跟你看足球比赛就突然跑上去踢球说我要加入巴西队，这不是智障吗？反正他们就这么干了。这里有个地方也很无语，就前面呢他们刚上车，这个胆小哥呢就拿东西吃，逼哥说在一家人也想偷袭啊，窃取军用物资的行为比盗窃抢夺武器装备军用物资罪顶处。结果后面呢他直接把自己的物资也就战斗服套在身上了，这时候又怕犯罪了，反正别人干啥啥不行，需要他装逼指出来，落到自己的时候啥都行，反正这部剧的行为准则就一个，一定要让男主装到这个逼。反正很神奇的，他们三个呢就找到了地方指挥部，哎，巧了吗，指挥参谋长正好就是女主，女主啊都说了你们别闹了，我们在这里演习呢，我让你们出去别在这捣乱了，听不见是不是？结果呢逼哥硬是跟敌人给砸了，帮助布雷甲赢得了演习。真的飞机大炮无人机各种装备资源人力物力就是为了尽可能还原战争，模拟验证战术和训练成果，几千万男人上映的代价最后被外力干扰，导致整个做了无用功，完全没有了参考意义。结果呢三个仅仅行政看管3天，什么团长啊首长啊都觉得男主你成功吸引了我的注意力，真的好厉害啊。不重罚他的理由是这样的，哎呀，他们这事儿就算完了，完了还能怎么着，不处分吗？处分有用吗？处分有用吗？这是什么屁话，别人犯罪了判刑有用吗？别人违纪了处罚有用吗？那为什么又有处罚又有刑罚呢？你们能说句人话吗？莫名其妙的剧情还有逼哥在关小黑屋的时候把自己呢给断人脱水了送到医院，哎，恰好女主在这呢，可是在这聊天，回到小黑屋里看到外面新兵搜险，三个人在苦恼，哎，班长进来了说你们错过了，我们单独给你们办，大哥就差了1分钟，你说话的时候外面正在举办呢，你现在让他们出去也可以参加呀，就是为了突出啊他们是主角就没有一个人脑正常的。还比如三个人去炊事班帮着他们生火，前脚这样说的，在战场上没有烟也有火，你冒着烟生怕敌人找不着你啊，对吧，买锅造饭嘛不要有烟，结果下一秒他们弄的到处都是烟，而这个胆小哥呢非常聪明，用了指挥发射的方法不仅没有烟还烧好了饭。结果班长说你投机取巧，你看看男主啊虽然失败了但他很诚实啊，真的吗？这个时间设定就是男主做啥都行是吧，那你应该是玄幻剧啊，后面还有很多离谱的剧情，比如什么毒贩带人进攻我军的边境哨所被男主等人英勇击毙。总而言之言而总之，特战总要呢也有在以拍偶像剧的形式拍军旅题材，士兵突击呢之所以受欢迎是因为你会看到这个集体里有着各种各样的形象鲜明的个体，能感受并理解班长为了坚守照顾徐山东那个承诺做出了巨大牺牲，你也能在看到他退伍后在车上哭到泣不成声时为他的遭遇玩心难过，但我觉得非常真实，能看到男主的好兄弟成才如何宠是块精明的利益主义者，最终明白精神荣誉的重要性，能看到吴立一如何与自己较劲但终究留下遗憾退伍离开，这种轻重的缺憾与不完美更显得拼搏的可贵，高层连长如何摆脱父辈的光环又如何直男式的照顾属下，这种心理反差的情感刻画反而让这种情感更加动人。当然还有许三多，许三多当兵并不是有多大的理想，可他只是为了不挨打
到后面还是为了不让父亲叫自己龟儿子，再到后面成为父亲的骄傲。他没有什么特殊才能，他只是比别人更勤奋，他没有远大的包袱，只是他在这个环境，在这人身边潜移默化和你自然改变。视频途径呢有太多的角色，但你不会觉得有哪一个角色在这个人设里啊是要矛盾的，是公爵古怪的。反观他的荣耀，你看一集你会感觉到其他人都是配角和陪衬，剧情发展呢单薄牵强，太多的不合理的剧情都是为了突出男主而产生的剧情变形。这些其他人的行为动机都是前后矛盾无法解释的，全都是工具型的，他没有单独的人格。拨开每个角色的表皮，你会发现下面空空如也，没有血肉，因为他们只是工具罢了。十多年过去了，在有着优秀参观案例的前提下，在有着更多成熟的行业从业人员、更高端的拍摄设备和特效下，我们却再也拍不出令人感动热血的军旅作品了，实在是非常遗憾。好的，本期视频这样，当然也别忘记点关注，我是麦西，再见。